天鹅一家人，左手边就是爸爸，右手边那是妈妈。他们生了3只小天鹅，小天鹅还不会吃饲料，但是它们吃草，紧跟在妈妈后面。然后公天鹅呢，就是四处去勘察地形有没有坏人。你看，它就跑来我前面，到底是要跟我打招呼，还是我只会360度旋转呢？保护的真好，真棒。